大家好，我是李章志老师，为大家做穴位保健按摩的介绍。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穴位叫做大柱穴，它可以消除我们颈部的酸痛，可以消除我们的咳嗽，消除我们的身体烦躁。这个穴位呢，在我们的颈部，我们每天只要按摩它，或者用热毛巾热敷它，就可以达到我们刚刚说的一些按摩保健的效果。我们来看一下图片，然后呢，每天的来按摩它、热敷它，刺激让血液循环旺盛，提升身体的机能与活力。来，请看图片。现在为大家介绍的穴位叫做大柱，听起来就像大的柱子，那不是那个柱，是另外一个木跟一个鱼。好，大柱的位置，我们现在先前弯，看到颈部最凸最高这一点，是我们的第一胸椎，第一胸椎旁，回正，旁开1.5寸，这个位置就是大柱，它的穴位，所以从中间找到了第一脊椎下，旁开1.5寸。那中医有一句话它叫做骨会大柱。我们中医会把我们身体的心肝脾肺肾呢，找一个特别的穴位点来做一个归类，像呢血会膈腧，髓会悬中，骨会大柱。那等于说，你只要是骨头的问题、骨节的问题，我们都可以来按摩这大柱。那大柱呢，它同样来讲，我们最简单来讲，它好像支撑着我们颈部这个最大的支柱。所以呢，我们一般颈部如果疼痛，或是甚至落枕，或是骨节疼痛的一些问题，我们都可以来按摩大柱。另外来讲，大柱它的位置呢，也是接近我们的肺。那所以呢，一般你容易感冒、气喘、咳嗽，我们也可以来按摩大柱这两个穴位。好，那我们找到了大柱穴位之后呢，怎么按摩？一般我们可以用指腹、手肘都可以。那按摩的时候力道慢慢的加深，或者是我们手指按住之后，像这样子左右波动或前后波动，找到这个肌肉的有条索状或是结节点，把它揉散开来，这样子呢就可以对大柱做一个简单的按摩。那尽量的时候用身体的力气，身体的力气前倾，由浅而深的力道加深。好，那所以呢，我们在做大柱呢，平常除了这个用手指头按摩，然后达到了所谓的调整骨节的问题，调整因为工作忙碌这个脖子往前看，颈椎的不舒服，用大柱，然后呢容易咳嗽气喘，我们来调整用大柱。那另外跟大家提到就是说，如果你要调整身体的这个筋骨呢，除了按摩我们的大柱穴呢，我们也可以经常的要做一些颈部的活动，还有做一些功法运动，这样子才有办法让我们身体的整体气血循环。这样气血循环好了，我们的筋骨肌肉也才会通。这时候呢，按摩穴位呢，它在调整骨头也会有一个比较好的效果。那一般我们在说提升骨头的骨密度，不是只有单要靠这个什么钙质啦，或是什么吃牛奶啊。其实最重要的，我们是靠运动，我们人体才有充分的办法去吸收钙质，强健骨头。那所以我们只要运动，在刺激按摩我们的大柱穴，也可以让我们的骨头骨密度变得更强壮。那也希望大家呢，尽量每天的做运动按摩，让我们身强骨健，身体健康。好，以上谢谢各位。大家好，我是李章志老师，为大家做穴位保健按摩的介绍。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穴位叫做肩颈穴，它能够消除我们现在人因为工作忙碌，不管你是在做文案的，是做体力的，造成肩膀的僵硬，造成全身的压力，让我们身体紧绷。那如果我们每天按摩这个穴位，就可以消除压力，让身体得到放松，
那这个穴位呢，就在我们肩膀上面。那按摩这个穴位呢，还有一些小禁忌，我们等一下会再跟大家一起分享。我们先来看一下图片，了解这个穴位的位置。请看一下图片。那现在为大家介绍的这个穴位呢，叫做肩颈穴。它的位置呢，就在我们颈部，大概就是肩膀端跟脖子中间这样量下的一个中间点。哦，其实蛮好找的，大家也都经常会用这个穴位。那它是属于我们人体的胆经，胆经是从头到我们脚底，所以它可以让我们气往下的这个作用。因此呢，我们在按摩这个穴位呢，就可以消除一些所谓的高血压啦、头重脚轻啦。那因为它在我们的颈部，那在生理上它属于斜方肌覆盖的位置，所以呢，落枕啊不舒服呢，也可以按摩这个穴位。那刚刚有提到，按摩这个穴位呢，可以把气往下引。所以呢，一般我们来说，孕妇不要按摩这个穴位，因为我们都知道啦，气往下引呢，就容易造成所谓的流产那所以我们常常听到民间有一句话说，不要拍打孕妇的肩膀就是这个道理。那这个穴位呢，在按摩的时候呢，其实我们除了用手指呢，手指按压，或是我们的拳头按压之外呢，我们最简单的方式呢，就是用我们的2个手臂这样是很简单的方式。那像长辈或家人肩膀不舒服呢，你只要用我们的身体手臂放在这个穴位上面，由上往下这样子慢慢的压，它就会很舒服，而且很充分的伸展我们这个颈部的肌肉，消除我们颈部的这个酸痛啊，还有肩膀的僵硬。因此呢，它的按摩方式呢，第一个手压手指压手掌压或是手臂压那一般我们是建议大家可以用手臂压，这样的方式呢，它的按摩幅度呢比较深层，而且对我们做按摩的人呢也比较不累。那因为如果你力道太小，那他觉得好像没有充分的伸展到，那只要我们做这个方式就可以充分的伸展跟按摩到我们的这个肩颈穴。那当然呢，如果你肩颈穴想要针对性的一个比较深度的按压放松，那就是用指压或是用手肘只要放着，那用身体的重心下放按压，再左右这样子波动，就可以很深层的刺激到肩颈穴，达到我们刚刚讲的让气下沉，消除所谓的高血压的头痛、肩膀的僵硬、颈部的不舒服。那这个穴位按摩呢，如果像刚刚用我们手臂来做按摩，每天可以做个5分钟左右，然后每次这样子慢慢的伸展舒压，尤其上班完后来做这个动作，会对我们的疲劳啦、消除疲劳啦、提升精神是一个很好的方式。那我们希望大家呢，就来每天做这个肩颈穴按摩，让我们的压力消除，活力提升。谢谢大家。